弟兄们也常常举一个例子，想要请万言弟兄站起来一下。我们看那个万弟兄，你看他跟我比的话，他是不是很丰满？对，你看他又高，又俊美，然后笑起来的时候非常的就是很洋溢、很甜美。对，因为他享受台湾的丰富，台湾各样的食物啊，各样的这些水果啊，构成到它里面，他就成为这个台湾的丰满。对，所以你看万弟兄就知道台湾是很丰满，可是看我就觉得好像台湾也不怎么样。对，那同样的，谢谢万弟兄，那同样的教会作为基督的身体。我们每一位都有一个职责，就是需要天天来享受它。对，无论是在晨星，就是在我们骑摩托车或者是开车到公司的路上，你是在那里听很多的广播呢，或是听这些世界的新闻，或是你是在那里借着呼求主名，对，借着真的是把这一天更新的奉献给主，而被主来充满，对，甚至经历主那个圣灵的充溢，对，那这个结果是全然不一样的。那我相信弟兄姊妹在我们的经历里，我们都可以见证。那我们这样的享受基督，每一天、周周、年年的来享受，基督的丰富就在我们里面一点一点的构成，一点一点的加多，到一个地步，当人看见我们，虽然外面好像我还是义雄，但是从里面，应该说，当这个怎么讲，就是当这个基督从里面有一个活出的时候。当人遇见你的时候，人会说耶稣来了。我记得我那时候在学校，有人就会说，这个林牧师来，或者是什么林传道来。对，我们是不是这样的人呢？或是人看到我们就觉得你，当然这个不是很好的称呼，但是我的重点是我们应该享受基督到一个地步，人知道我们是一个爱基督的人，我们是一个疯狂爱主的人。对，人渴慕，当人有一个需要的时候，他就要找。其他的同学同事都没有用，但是来找你就对了。你会为他祷告，对，你会为他，就是你会真的真心的听他的说话。对，感谢主，阿们。那第三小点就是，我觉得这个点也很宝贝，说到对我们每一个得救的人，我们是互相做肢体。在林前12章20到22节，这边有一段话说到，但如今肢体是多的，身体却是一个。眼睛不能对手说我不需要你，头也不能对脚说我不需要你。不但如此，身体上肢体似乎较为软弱的，更是不可少的。那我觉得这个是，当我们就的道理上我们都晓得了，对。但是当我在实际再去揣摩的时候，我觉得真的是很不容易。当我们实际的，因为我们都有我们自己家庭的背景啊、文化啊、各样的构成。我们都觉得自己是 perfect， 看别人有一点点的那个缺点，就觉得啊，这个弟兄不好，那个姊妹怎么样？但是当我们看自己，就觉得自己的那个，就像圣经说，我们看不到弟兄眼中的，我们看不见自己眼中的梁木，对，但是却看到别人眼中的那个刺，对，这常常是我自己的光景，对，但是我觉得很宝贝。当我们在这里一周一周过这个教会生活，我们是不是真的宝贝我们身旁的每一位同伴？对啊，我们是不是觉得我跟那个郑平溜很亲？对啊，我也当然不是外面那些拥抱或握手，但是我们真的是觉得我们和教会中的圣徒们，总是有一些人，我们是能够完全的敞开，我们乐意真的是和他们同忧伤，也同喜乐。当我们有软弱的时候，因为我们是有人可以倾吐的，对，不是只是一周一周来这里聚会，可是好像并没有一种彼此一个在生命里那种建造的关系。对啊，若是我，对啊，我不知道，我问万弟兄，万弟兄你的同伴是哪一位？你觉得你现在在教会中同伴？很多。他们可不可以举几位？阿门。阿门。阿门。对，我们都该跟万丢一样，我们都该有许多的同伴。对，一个人会倒，但是两个人就可以彼此扶持。当我倒的时候，你可以拉我一把。对，但是三股合成的绳子就不容易折断。对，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很宝贝，我们需要像主有这样的要主啊，给我同伴，主啊，给我一同追求享受你的同伴，给我有一同祷告的同伴。我要跟我们身旁的。就是弟兄姊妹说，主啊，说你是我的同伴，好吗？阿们。你是我的同伴。
是什么名牌 LV 啊，还是你买的是哪一个包包？你看我今天买这个包包比你更好，还不是只是这种外面的同伴。我们更需要有更多属灵交通的同伴。我们进到第4兄弟，是基督的配偶。弟兄一，教会做基督的身体，从他得到生命，是生命的事，为着彰显他。教会做基督的配偶，接受他的爱，是爱的事，为着满足他的心意。2小点姊妹。这启示出教会乃是出自基督，也归于基督，如同夏娃出自亚当，也归于亚当一样。第3，一起。夏娃和亚当有同样的生命和性情，预表教会和基督有同样的生命和性情。对，那这边就说到教会就着是基督的配偶这一面，它是一个从基督接受了他的爱啊，并且成为怎么讲，为着来满足他的心意。我觉得弟兄们常举一个例子啊，我最近也是很有经历，就是因为常常有时候因着一些服事啊，不一定能够常常在家里，然后有时候回来看见姊妹她做了一桌的佳肴，当然很好，我觉得很顾惜我。但是如果她在饭桌上不跟我说话，然后不跟我说她今天享受什么，她照顾孩子的一些乐趣啊，或是什么，我就觉得好像若有所缺。当然外面我是享受这些她预备的好菜，但是我的里面会觉得我没有得着她那个爱的分赐跟传输。我不知道在座有家庭的弟兄姊妹会不会有这样的感觉？如果是我们就是天天过家庭生活，但是我们没有在这个就是在我们的生活中与我们的另一半真的是有一种。就是不仅是好像就是住在一起，对，但是我们却有那个住的实际，然后借着我们的交通、祷告，或是彼此这个生活上的牧养和带导，我们真的是有一种在生命上，就像彼得他就说到这个妻子是与我们一同承受生命之恩的，对，所以这个当然首先呢是你一定要有外面的寒暄嘛，但是进一步我们还需要。像我最近就在操练，能够，对啊，希望是每一天都跟姊妹能够尽量有这个祷告的生活。虽然她照顾孩子很忙啊，然后也会很气啊，然后每次她睡，就是她每次都比我早睡嘛，所以她就觉得没有力量祷告了。但是我还是会逼迫她，对啊，姊妹也会跟我有几分钟的祷告。对啊，我就借着这样的祷告，当然主也提醒我要顾到她，那主也。就是他也因着我们一同的祷告而拖住那个对主的享受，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很重要的。对，那在以弗所5章22到23节，他这边也说到，丈夫是妻子的头，如同基督是教会的头，他自己乃是身体的救主。对，那在那里的一个注解就说到，头是说到权柄的事，但是救主是说到爱的事。对，所以当我们说到基督是我们的头，就说到我们需要服从他，以他为我们的主。但是说到主是我们的救主，我们就需要来爱他。对，所以这两面其实都是非常需要的。那在第2小点说到，根据创世纪2章那里就说到这个基督与教会一幅很美丽的图画，就说到像这个亚当跟夏娃的关系。对，当神在那里。他创造了第一个人亚当之后，他不是接着就是他不是同时的创造这2个人，他乃是先造了亚当，然后使亚当沉睡之后，从他的肋骨建造了夏娃。对，所以从这个就给我们看见夏娃如何的是出自于亚当，同样教会也必须是完全的出自于基督。